然后台长还有一个最后一个问题，就是你可以说说我的我的不好的东西吗？我喜欢给你骂，你给我不是骂，你跟我说说我的，我不是骂，我是急，你们这些孩子啊，我是着急，因为你们在这么不好好努力啊。啊，你们以后掉了慧命了。你知道你现在看见多少人上法庭啊，上监狱啊？他们就是说没有碰到像台长这种人，天天跟他们急啊，要讲他们。现在我告诉你，讲人家的是好人呐、啊，你被人家讲啊，你好好的要照照镜子，看看有没有这些毛病啊。情愿被人家讲讲的，我告诉你，正常人。没人讲，那些贪官全部都出来了，你说的很对、啊、在每个国家那怎么办呢、啊、每个国家都有啊，所以现在我告诉你，他们好的时候他们怎么没想到今天呢？所以这个东西都要好好的努力的，要自己要学呀、啊、要改正啊，要忏悔啊，明白了吗？对啊，台长你这个节目真的是很好，如果不是的话我们全部迷失方向，然后全部变了、嗯、哎，贪嗔痴啊，什么鬼样，贪嗔痴啊，真的像鬼样一样，背后嘛挑拨离间，当面嘛跟人家争风吃醋，然后嘛争名争。真的，真的，台长学了之后，我们每天就想，哦，不可以，啊，不可以妒忌，争名夺利，说一些坏话。还有了争名夺利，什么都会呀、啊！哎呀，真的，你知道一个人，很多的女孩子长得很好看，那个脸讨厌的嘞，真的。看见谁都嫉妒那个脸呐、啊，真的吓死人了。对对，你现在明白了吗？台长，这些是我们的心魔吗？就是因为你自己贪嗔痴三毒啊，造成你的心魔呀。嗯。OK， 台长说，你可以说说我的坏的东西吗？然后我一直要记住，我一直要好啦改正。你自己好好改正不就好了？好好自己去监督了。自己要记住毛病，耳朵根本太软，做人嘛要大方一点。你的是有时候大方的不得了，有时候嘛小气的不得了，你这个人。哦，那这好像有时候怎么改这个？好像有时候不稳定，有时候哦很好，有时候很大方，有时候又比较小气一点，要怎么去？那就是在人间讲。那就是修的不好，不稳定。对，我技术不稳定，就像有人做菜一样，今天做的好，明天做的不好，人家会到你饭店里来吃饭的、啊，对不对啊？嗯嗯。为什么是平稳他呢？平稳他了，自己心态要平，人的心会平，所以精神就会平。不平稳，不平稳就是神经病，得不到他就发疯，所以叫神经病。听得懂了吗？嗯，听得懂了，台长。好了，谢谢你的教诲，今天好了。好了OK， 祝你身体健康，谢谢台长，谢谢观世音菩萨，再见，拜拜。